大家好，我是大飞，咱们接下来看一个电视机的电源板。什么电视机上面用的不知道，但是看这里写的是麦格米特，不知道是这块板子是麦格米特生产的，还是电视机的品牌就是麦格米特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构造啊，220是从这里输入的，经过整流滤波之后，这里会有一个310伏的电压，但是它是有 PFC 电路的，升压之后这里是380伏左右。刺激的话，在这一块呢是它的辅电啊，是一个辅电。输出的话是在这里啊，有一个 STB， 输出是5.2伏。然后其他几组电压是开机之后才会有。那么这块板子的故障是什么呢？网友说没有待机电压。那么我们拿到板子之后啊，发现这块板子网友是修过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维修痕迹。在这个位置啊，有2个整流二极管，网友是焊接过的，不过焊接的不好，我这里是重新补焊的。我们看其他的这个电视机电源板，这个辅电它是单独的，就是说这里220进来之后，它会有一个单独的辅电芯片以及变压器，产生一个5伏的待机。但是在这块板子上，我们找这些电路的话是没有的。我们刚才说这一块是辅电，但是这个辅电呢，它不是 AC 转 DC， 它是一个 DC 转 DC。那它的 DC 来自于哪里呢？来自于这块变压器。这块变压器呢，它是受什么芯片控制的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网友修的这里这2个二极管所连接的这个芯片控制的。这个是一个主的芯片啊，电源管理芯片。那么跑了一下线路啊，就是当我们给这块板子通上220伏的电，这个芯片呢，它会经过启动电路给它供电角的电容充电，然后它会工作。这里这2个二极管呢，是它2次供电的电路上的二极管啊。这里这个二极管整流之后啊，会送到这里有一个滤波电容，然后会到这里经过一个控制送到这个芯片。那么我们首先呢检查看有没有明显短路啊。经过检查呢，确实是没有明显短路，就给它上了一个电。上了一个电，我们测量这边这个 STB， 也就是它的待机，这里是没有5.2伏的。然后我们往前找什么呢？找看它这个 STB 是哪里产生的？刚才说了啊，就是在这块小板上面啊，它是有一个芯片的。这个小板以及这里这个电感这些电容，它是 DC 转 DC 输出一个5.2伏。那么它 DC 刚才说来自于这个变压器，也就是说，当这个芯片工作之后啊，它产生震荡，然后带动这个变压器。然后在这里啊，有一个整流二极管整流之后，在这里有个滤波电容滤波，它会送到这个芯片啊。这个芯片呢，控制这2个管子以及刚才说的那个电感啊，从这里输出一个5.2伏。但是我们经过检查呢，就是它这一部分的输入只有一个5伏左右啊。而且还是跳变的，就是 4.9 伏、5伏、4.9 伏这样跳变。测量这里 STB 的话，开始是没有电压，最后会缓慢上升到一个 4.2 伏。所以我们就来查什么呢？查它这里为啥输入的这个电压，为啥是跳变的？那么我们就查它的这个反馈电路啊。那么经过检查，这个431它的 R 端电压也是跳变的。这个431控制这里这个光啊，它去给这个芯片去反馈。那么我们查这个431的上下分压电阻值都是正常的，把这个431也给换了，然后通电时机故障依旧。然后我们查看是不是这个芯片2次供电电路有问题，也就是回到网友所修的这一部分电路。经过检查，2次供电的整流二极管、线流电阻、滤波电容都是正常的。那就奇怪了，所以我们又来查看是不是这端有问题。对吧？在这里查来查去也没有查到问题。突然有一下就是把板子按了一下，能听见轻微的打火声。然后我们再测量这一块的输入电压的话，
它是一个7.8伏了，而且这个7.8伏还很稳定。刚才我们说了，这里开始是一个4.9伏到5伏跳变，那么这里7.8伏稳定之后，我们来测量这里这个 STB 5.2伏的话十分稳定。哎，我们就怀疑是不是虚焊了。哎，我们就把这里给补焊了一下，结果呢，补焊完之后，把板子翻过来一测，还是不行啊，又开始跳变了。最后我们就来查，用放大镜来看的话，发现什么呢？发现这个变压器啊，前级有2个引脚是虚焊的，脱焊了。我们把变压器都给补焊了一下，这里这一个变压器的话，也有脱焊、开焊的痕迹，整个一补焊，然后我们再次上电的话，发现这里这一个5.2伏输出很稳定。哎，我们把它这里这个 STB 跟这个 PSON 一短接，再来测前级大电容，这里380伏也正常。哎，这次这个板子的问题就找见了。它是变压器引脚虚焊导致这里辅电的输入电压跳变，而没有待机电压，就是这么一个原因。那么现在我们给它的输入端啊，就是这个位置啊，接上220伏，然后我们来测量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直接给这里加上220伏的夹子。虽然很近啊，但是没有短路啊，咱们也有短路保护。好的，我们现在通上电源，通。好，电源通上之后，我们用万用表的直流电压档来测量一下。首先来测它这里这个大电容上面的电压，大家看。385.8伏十分稳定啊。接下来我们来测它后边这几组输出电压，这上面都有胶啊，不好测量。一个表笔来接地，另一个表笔来测量。大家看这一组输出是5.2伏啊，然后我们再来测量，看这边，这是 STB。测这一组，然后测这一组，这里也是5.2伏。我看再换一个啊，有一个18伏的，这2个点，18.6伏十分稳定啊。然后再来测量，这里还有一组12.26伏，你看几组电压都输出正常了，就是变压器的引脚虚焊引起的问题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说这个网友再细心一点的话，这个板子他自己都能修好。大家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在视频下方点赞、留言、评论、转发。